入秋萝卜赛人参，这样吃消积化痰、健脾消食，赶走咳嗽、便秘、胀肚子。入秋萝卜赛人参，到了秋天一定要多吃萝卜，因为在中医上，萝卜是一味很好的药材。我们的医圣李时珍说过，它是蔬菜中最有益者。今天我就来给你们讲讲萝卜怎么吃，能治疗什么病。首先，用萝卜加饴糖煮水可以治疗咳嗽。像有的人如果经常咳嗽，干咳就是咳不出来痰，最后咳得嗓子疼痛，声音嘶哑，就可以多吃萝卜，或者用萝卜加饴糖煮水喝。因为萝卜、饴糖都入肺经，能润肺止咳。其次，用萝卜加鸡内金、麦芽，消积化食。如果说你吃的东西不消化，积食了，开始出现肚子疼、肚子胀气，感觉肚子好像个气球一样，频繁的反酸嗳气，而且一说话嘴里有股臭味儿，那你就可以多吃萝卜，因为萝卜能消积化食除胀气，也可以加上鸡内金跟麦芽，效果会更好。然后用萝卜加紫苏子、白芥子，可以理气化痰、治喘泥。像有的人如果经常咳痰，痰多、色质地清晰，容易胸闷，感觉好像喘不上气儿，有慢性支气管炎的人，也可以用萝卜加上这2味药煮水喝。萝卜又叫来福，而这3味药配伍是我们中医上有名的方剂，叫三子养亲汤，专门治疗痰多咳喘的。最后，萝卜还可以治疗便秘，像有的人如果经常便秘，大便干硬难排出，而且总是肚子胀痛、口干口臭的，也可以多吃点萝卜，因为萝卜能下气治疗便秘。你还可以陪着脖子仁一起吃，润肠通便，效果更好。总之，萝卜的功效有很多，除了我刚才说的这些外，萝卜还能帮助我们降血脂、稳定血压、预防冠心病。因此，大家入秋可以多吃点萝卜。那以上就是今天分享的内容了。如果身体不适，请及时线下到专业医疗机构就诊。我们下期再见。